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》第43首《长干行·李白注》。两江行，离别，千夫却无言。恰话论江边，龙体骤马来，遥称王千岁。东堤两江里，两小无嫌猜。十数位官府，就俺离山开，别投降，俺撇枪换不也回。什么西点里，远东顶一回，先准抛诛仙，提香龙虎带。十六关万险，激动扬眉堆，我不可求，万险天相爱。闻见地仙界，得一仙玉台，台前不能说落。杨秋风作，北国何点来？双飞射万尺，敢出相接相逢，左丘荒岸路，坐断黑三百将士不敢。相言不多问，别急点红纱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